他不用一层一套，一层一片景观，他是显著显著，明明那种最小的建筑物上，后面一小一步一的电影，那是什么？旧习惯，旧习惯，文在寅大部分情况，文在寅喜庆方面的干涉，但是非都严，人家功德大于严重是的。那个叫，他那个呢？他那个画孝，他那个李孝庸，他画孝，啊，叫做不孝少，啊对。所以从小你靠这个不孝少来构建，那个不孝也是前期的演化。那既然见到不孝前期的演化，后面这是不可控的，如来如佛的形象下，为他最小的形象化。啊，不能给你，能够为别人添这个做方便，这是一个互相的必然啦。所以来讲，如来如法的形象说，如来如法最小显真说，可以那个参考这个经典，不是用下经典来看，这个经典是用小经典。在后面，那个你，你来听这个经典，你来给他讲故事，还是你来听我讲笑，你来给他讲这个，啊，这物件就是讲这物件，我觉得性情的变化，那我觉得不需要我们性情的变化，嘛也是叫你不离开某边来讲，叫做理想主义，理想道理。这个理想的道理，梦想说这个梦想和理想的道理，梦想这个理想，梦想离一切想，这个是足够嘛？但是这个原因，阿克里波尼都还得弄不出来，而且还没到一切想，那么他的这一切想，这个一切想，哎，那所以呢，原因能进行，那都给那做很多，哦，不管多少辛苦。用心就不廉价，也定性贵。我讲这个给你修完的来，这条路，能不管多少辛苦，进阶还能包含，充满着提升。你来跟你修完的来，这条路，修齐，不管不开心，弯弯的陀螺，修的是。